会。啊！哪位啊？啊，我的歌都还没唱完，给你走出来就跟我讲啥子？这是啥好道理啊？我了解，你若拍歌的时间，我就自己山东地摇咯。这个看个表演嘛，怎拍输回来啊？哎呀，你那吼，提起这里那管，要我想讲这些了，怕你吐到天外出边去，麻木你是，一小小就吃些不够，要你若无烟火，这边哪有可能？大天主，什么事？可能个上高，法术无边，连小小上所给定开针，好。变化是万千，个个冲天相会，他对手啊！吓死我了！我老讲过，这点就搞无简单，伊是第一技巧，啊，这点是国精英都变出来一只小狗。是啊，大师菩提祖师传界功夫法术厉害，加添有72变。哎呀，啊，搁有电海剑随身，天兵天将要制服伊。我看谈何容易啦！啊，你来无较早讲的啦！我若要讲，伊就扑枪扑枪。啊，你我怕就怕。哦哦哦，以后吼有重点拢爱先讲，啊，了你白白出去拍土老亏啊！啊，哒哒哒。我心内咧想，是啊，想安怎个天顶做一了仙，有咱众仙来宽顾，伊的野性才会爆发。你来放伊在花果山同个所在捕龙，万民百姓会叫苦啦。嗯，这哪呢？他的政策讲了有道理，用这种的计策，选伊来招来这个所在，也甲恁当时咧来围观，也哪呢？伊就变伫咧汉奸底了，胡作乱作。对啊，伊若无捉龙平田做仙，咱嘛看会着啊。哈，也哪安尼讲起来？是我太平金身在你讲话，靠这个说服你。对啦。啊，当在你讲老话老白的啊，你这小人你就较聪明啊。该死该死。啊，你这做啊？应该我来去啊。哎呀，你真正是嘞，为国生忠，为国效劳啊。放心啦，这只米高王哦，我来甲伊讲讲的，伊就甲我寄来天顶啊。也来出手就连有理咯。啊，你我来去啊哈。当初等我的消息啦，我伫外口讲，我的消息啦，我就是我不来，我等你用门来用水的。好啊，也白白拢是个仙班道友，也唔通做了抓老虎啊！遵命。希望讲的这次太平金丝令的水火，也这只小狗到底是个来历真好，我嘛真想要改个开一个眼界。希望你后重新领平安呐、啊！这是对啊，来，哥哥听下去吧。